今天我们来跟爱好梅花易的所有朋友来研究这个卦理。这是在今年3月26号，新加坡的同学因为咳嗽咳了9周了，所以他来占卦问他病情的情况到底怎么回事。好，首先我们得到这3卦：得天卦、乾为天、雷天大壮。这3卦，前2卦是这个金的比合，本卦是对金，然后这个用卦是对金，体卦是乾金。那这个对金代表耳鼻喉，而乾金代表肺、呼吸道、支气管，所以很吻合他现在目前的病情状况。好，那前2卦它因为是比合卦，我们在占医疗这个疾病，它卦气因为3月26是弱的，它是卦气木，那金来克木是克我者穷，所以这样的比合能量是很低的，代表这个疾病要拖很久啊，一直会在他身上，虽然不会造成重大的疾病，但是也好不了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来解这个卦，最后的雷天大壮体卦克用卦啊，体克用，可是这个克能量是很小的，金克木，卦气在木，那还是要告诉我们的同学说，什么时候你的病情才会见好转？那必须一定要见到这个夏天的土月，也就是小暑7月6号啊，阳历的7月6号，因为这个土月过后之后，再来就是秋天了。而它的金，这个卦里面所有的金代表的就是秋天，所以土来生金。所以我在当时语音解卦的时候都有讲，必须要到小暑节气过后，到秋天才能够有一个很明显的改善今天7月14号同学就来群组回馈，他的咳嗽已经减缓非常多，已经几乎到康愈了。这个卦我们提供给所有的爱好梅花易的朋友共同来分享。